来了 ，Let's go。Hi，Chrison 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 Jackson， Chrison Jackson。好，OK。烤肉还是 cheese？Cheese 吧。Cheese。跑车还是修理车？跑车。年纪轻，我还是希望来一次跑车。到时候80岁了，我没骑这个经历。那你想被夸帅，还是想被夸有才？就还好，顺其自然，别硬夸。那你个人更喜欢项链还是手链？项链。那你个人比较倾向日久生情还是一见钟情？顺其自然吧，这个就感觉好就好吧，一见钟情。你穿衣服更在乎舒适还是帅气？舒适。喜欢自己黑发还是其他颜色的？我真的无所谓，不是光头就好了。那长发还是短发？短发。更喜欢 rap 还是跳舞？ rap 吧。那你更喜欢腰包还是背包？腰包。那你更喜欢牛仔裤还是休闲裤？牛仔裤不行，我不行，因为我的腿很粗很发达，因为以前是击剑运动员，所以就真的不是那么好。如果给你24个小时，做什么也不会有人看见，不会有人管，吃喝什么都不会胖，你会怎么安排？吃一箱的巧克力、菠萝包、老婆饼，一箱的双拼饭、生拼饭呢？双拼饭、奶油猪，茶餐厅都是我的，大排档都是我的。前阵子在演唱会上，粉丝给你扔了一个猪蹄，是吗？你有什么样的心情？我一开始不知道是一个猪蹄，然后我看了一分钟才，就是看了很久才知道啊，原来是一个猪蹄。你为什么要扔一个猪蹄给我？然后在墨西哥巡演的时候，听说你有食物中毒，粉丝很关心当时的情形怎么样，现在恢复了。就是那个超市这样去逛了一下，然后一转，然后看到不是烤鸭，是那个烤鸡，马上买了2个就吃了。吃完以后呢，自己的肠胃不是那么好，嘴唇都是紫的，然后就受不了，就是要九死一生了。当伴郎也上了热搜，这种体验，你见到过伴郎？好像没有哎，我就当过一次，第一次就，我离婚还是有一个很遥远、很长远的。结婚了？哦，我离婚了。哦，不是，不是，我说离婚了。Oh my god！ OK， 我离结婚还有一段蛮长远的时间。内心的准备还不够吗？真的不够，就是不是谁都能办的。我自己觉得真的要很大的责任。听说你之前的女神是 Nicki Minaj， 然后她结婚了，你现在有什么？不是，我跟你说一下，女神这个标准有很多的，不管她结不结婚，都不关我的事，就是我很喜欢，我很尊重她，对，所以我会说她是我的偶像。因为和 Fendi 合作，你之前也跟老佛爷他有所交流了，对对对，她是一个什么样？就很直接，我自己觉得，直接的同时，我会觉得很专业吧。做了一名 Fendi 嘛，应该有怎样的特质？了解你自己，最爱的是什么？你这个爱的东西你找到了以后，你所有为他做的事，你不会觉得是一个牺牲，或者不会是会觉得是一个痛苦。那这次的 Fendi 和 Jackson Wang 合作系列，你在设计的时候有什么值得分享的故事啊，或者是什么有趣的事？ Fendi 没有过丝绒的一个系列，所以就。设计了这个，就是把这个花纹放进去。会对着镜子欣赏自己的身材吗？当然不是说好去欣赏，不好的时候也是欣赏，而觉得哎，这里要多努力。对。那近期有推出新歌的打算？有2首的单曲。然后 Fendi 和 Jackson Wang 合作系列里面，有你觉得大家必备的一件单品？包 T 还有2款，还有那个还有一个西装。然后接下来有涉足影视剧的打算，希望可以有这个可以尝试，然后也希望联系我的经纪人，因为他们说的算。有没有可能尝试拍个人的 vlog？ 你们邀请我肯定拍。你会是明天来吗？